感谢，今天修理了一款索尼的 WH-1000 x XM 5代。这个耳机的问题是，这是现在的索尼的一款通病吧？这个地方断掉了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地方为什么断？因为它这个地方是一个不锈钢金属压到这个塑料里面的，所以现在就导致这个东西距离很短，这个地方也是一个成立点、力点吧。所以它就会断掉的。还有一个这个地方，这个粉丝是2个问题。看这个地方，这里面也断掉了，现在拍不出效果，里面也断掉了。所以这2个问题，这个地方戴在头上是一个力点，所以说它就会容易断掉，还容易压断。像这种现在换配件也非常贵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能不能给它修复一下，主要是这个地方修复，让它能勉强使用。这个已经修理好了。这个东西我们也只有把它整个加热又把它放进去了，所以像这种，且用且清洗，且珍惜吧。谢谢，请大家点赞关注一下，谢谢。